来，你们看看这个地方多神奇啊！来，往上看，来，上面是苞米地，看没有？两根子上面都是。那是苞米地。下面能看见大苞米吧？看到了。那是大苞米地。中间这一小溜溜是深地，这就是深串。看了2、3颗四皮，你看四皮，再在这抠了一颗啊。这是小东西长的呀哈。还不孬呢，我看着。这就是吃底儿了，这是老深地的吃底儿了。这个玩意儿正常说应该是拿锹，但是我们没有拿呀，没奔着它使劲儿。哎呦，这棒槌挖的！再下一步上马路牙子去挖棒槌去。这吃底子不好抠啊，不好弄啊，太深了。盗洞，那你那就是打了个好洞吧？这头挺好啊。你出来了，你出来了。看这个，那不还有一个吗？这不吃货了吗？哎呀，你看一会儿功夫整这些吃货。挖老深了，这玩意跟打了个好洞似的，你看。不过这玩意该说不是，年头是有啊，就是不好看呐。这啥破玩意儿也没虚也没啥的，我们也不拿当好东西啊。抠个差不多了就呼通拽下来就拉倒了。不行，我们不能在这里边待，还是去找好货去，上它这外边，上那个苞米地那面去。走，3根洋货，这就是西洋参。笨是那个种，现在都已经这么大一撮了。你看西洋参这个，这刚刚开始啊，你看。这别叫3根洋货啊，这叫一嘚儿啊，这叫嘚儿。3根4皮了还都是。那你看这玩意儿我就得看看它，是不是啊？我是3个头的呀。那这玩意儿就大老货了，我告诉你。哎呀，就搁这个苞米地根儿这样，你看。这以后咱就不干别哪儿了，就是什么苞米地啊、田间麦头啊、地头啊，这是个什么苞？是一堆籽儿啊！哎呦，大哥，这3个头。那你看看，你看哥看那玩意儿牵来。哦，这样那得不小啊！你看，哦，这3个头，大老本儿，大宝贝儿，这3个头这个家伙，宝贝儿，哎呦，真小瞧它了嘞！哎，西洋参，这算几匹啊？12匹呗。24、34、32。12匹。我的个乖，它一根是一根的，我就不要它了。这个松树林子的就是好弄啊。捞啊！捞12匹，真操蛋！哎呀，我的乖，这也就我有这福啊，那还能弄个12匹的西洋参，你看看，谁还有那能力吧？这家伙我觉得老大了，不错了，这个。呀，可了得！我操，感觉拎一拎就能拎起来，一拎那个土都动弹，我这大呀，那太大了。玩意儿这个拔叉吧，是不是？这个土宣的，大爬叉。好家伙，这是个啥呀？你长3个大头，你就不能长主身子？你长那个1、2斤的，你说我过瘾呢？行啊。不过好处是好抠，你看，不手怼了这个泥下面去，抖了就能抖了出来。洋货也不拿着当好玩意儿了。还有家伙，也不是没有想的那么大啊。那3个头也没有我想的那么大啊。但是这玩意儿是不是得2年啊？得2年啊，要不都憋不出3个头来呀。长得太猛了，这个家伙。哎呀，看看去，我这也算是可以了，拿过12匹货的人啊。来，找包装。
他长得磕碜，这事不怨我，是不是？我抬可是抬的挺好的了。